您的物品在第一层，请取走您的物品。为避免交叉感染，请勿触碰机器人。祝您身体早日康复，我要去忙了。来呀，去哪里呀？309号桌客人，您的菜在第一层托盘，请取餐并点击完成哦。311号桌客人，您的菜在第3层托盘，请取餐并点击完成哦。你可以先把手机放一下。慢一点，不着急，不着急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不着急。啊，可以先放，没事没事。